是前世的造作，要去改进。老是无常的定律，要去接受。病是必然的现象，要去承担。死是神识的流转，要去面对。沙门广心净书。生是前世的造作，我们前世有造那个因，所以这辈子有那个果报。为什么一个人的相貌会生得如此端正庄严呢？因为他前世的善根在三宝门中以好花好果来潜心供佛，所以有了今生相貌庄严的果报。这就是前世因，后世果。但是如果万一做不对，做了错误的事情，违背天理，造下恶因，那么就会感召未来去黑暗的地方受苦，如地狱、恶鬼、畜生等等这些地方，非常可怜。那么由此可知，我们可以从因去改进。过去的事情已经过去，现在发生的事情无法改变，但是从现在开始改进，明因实果，断恶修善，发大善愿，广结善缘，未来必定可以开创光明的道路，前途无量，日子会越来越好。所谓恶有恶报，善有善报，是这个道理。不用去怨叹为什么会出生在这个家庭，为什么会去遇到这个人，凡事必有其因，这都是前世造作而来。如果想要未来日子一帆风顺，遇到困难有贵人相助，那么从现在开始就要好好在因上努力，改进自己，以后才不会再遭遇一样的命运。老是无常的定律。什么是无常？无常就是变化，你今天这样，明天不一样。人活在世间，每一天、每一分、每一秒都在瞬息万变，这就是无常。你今天看到这个人很年轻，很潇洒，身强体健，看起来活蹦乱跳，自由自在的。但是你再过10年、20年看看，还会跟现在一样吗？头发白的白，牙齿掉的掉，身体各方面机能开始退化，这就是无常。无常就是没有固定的常态。这个世间存在着这样一个定律，无常。所谓定律就是必然的法则，无常就是世间的常态。既然是必然的，你要不要接受啊？就算不接受，你也无法去改变。就算不接受，我们依然会长大，会老，没有人可以去违背。不接受只是徒增烦恼而已。所以我们要去接受。当你接受无常，接受老死，我们才会把握当下的每一分每一秒，去精进充实自己，让自己日日都活在进步当中。病是必然的现象。为什么会有病呀？病从哪里来呀？第一个
生理病，就是佛家常说的四大不调。佛在世时会不会生病呀？也会呀。为什么佛也会生病呢？因为一旦投胎到这个世间，有了凡夫身，你需要吃五谷杂粮的食物为生，自然身体就会产生病。所谓病从口入，吃的不健康，营养不均衡，吃的过多或过少，这对身体都不好。加上现代人很多生活不照规律，晚上该睡觉的时间不睡，这样病就来了。处理事情紧张、计较、愤怒，放不开，又看不破，这样病就来了。因为你的心不清净，观念偏差，烦恼一来，就很容易生病。心理生病了，生理也跟着生病。第二个，因果病，分为冤业和宿业。有的是因为我们前生去得罪他人，伤害众生，导致这些冤亲债主们放不下冤仇，在无形当中给我们的生活制造障碍，让我们身体不适，这是冤业病。有的是宿业病，是由你过去所造的恶业而来。在《佛说三世因果经》说得很清楚，今生眼瞎为何因？前世多看淫书人。今生缺口为何因？前世多说是非人。今生聋哑为何因？前世恶口骂双亲。今生驼背为何因？前世讥笑拜佛人，等等。你不孝父母，耽于淫欲，谤佛法僧，等等，这些恶因都会感召恶的果报。因果是丝毫不爽的，因果所带来的病，医生是无法治的。解铃还须系铃人，自己的业需自己忏，冤结解开，业障消除，才能真正解决问题。那为什么说病是必然的呢？因为我们是凡夫，凡夫有习气在，会对外在的东西感到喜欢、贪爱。即便告诉你外在皆虚假，应当放下，但你还是放不下，硬是要那些东西。贪为万恶之源，你贪了，你不仅伤害自己的身体，还伤了众生的性命。从过去到现在，生理病跟业障病，谁人能逃过呢？那么既然病是必然的现象，我们就要勇于承担。四大不调，我们就要注意饮食起居，任何东西都要取之有度，用之有节。该看医生，我们就要看医生；该吃药，我们就要吃药，把自己的身体照顾好。如果是医生看不好的业障病，那我们就要真心诚意去忏悔、念佛、拜佛，检讨、改正自己的心与行为，不再屡犯，才不会将自己逼入无法扭转的绝境。死是神识的流转，人死后并不是真正的结束。世间有六道轮回，随着每个人的业报不同，死后的神识还要去其他地方流转，我们必须要去面对。如果不想以后
去黑暗的地方受苦，那么从现在起就要好好修行。我们如果心正，常怀善念，广行善事，死后的神识就会感召到光明的地方去降伏。如果我们心很恶毒，时常算计别人，造诸恶业，那死后的神识就会因为我们的恶念感召到黑暗的地方受苦。生老病死，你如果明白这当中的内幕，清楚当中的道理，原来一切都不离因果，你自然能坦然接受，面对承担。该偿还的我们就偿还，该改进的我们就改进，如是因，感如是果。我们现在好好念佛，种下往生成佛之因，未来我们必定能去西方极乐净土，花开见佛，了脱生死，离苦得乐，成就佛道。南无阿弥陀佛。